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老头，今天继续我们的饥饿杀世界啊。现在呢，这个饥饿杀这个进度呢越来越快了、哦。那老头呢还没有办法把所有的任务都解完啊，尽量啊，我们只有解前面这两只啊啊，大青鲨跟这个青长尾鲨。哦，这个大青鲨的话，有一个任务是要在冰岛才可以做，所以说我们现在只解完这两个，好吧？那么呢，废话不多说哈，我们现在准备呢啊，来玩我们的灰烬鲨啊，这一只呢感觉非常的厉害，哦、啊，还蛮大只的，越来越大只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它有什么功能哦，不是功能，我来讲什么？它有什么任务啊？一个是在这个夏威夷这个岛吃乌贼，哎、欸，现在可以开始吃乌贼了 ，Oh my god！我们这只鲨鱼可以开始吃乌贼，还可以吃蓝鲸。蓝鲸的话，应该就是那个很大只的那个蓝鲸啊。然后海盗外套收集牙齿，等一下我装备一下海盗外套好了。吃掉40个鱼鳍，这很简单。然后这什么？开启一次宝藏在3号洞窟，好的。然后吃掉30个海豚，这个也很 OK。在火山存活2分钟，这个也太简单了吧？单趟游动吃掉40个飞鱼，这个都不难啊。回收大炮清理30堆垃圾，欸，说真的，那个大炮我真的不太会用，我都看他在那边吸，然后之后不知道怎么射出来，反正就给他放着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所要做的事情就是带海盗外套，以及我们的好像没有了，就海盗外套，欸，那这样还蛮方便的啊，全部都我自己发挥嘛。然后呢，现在在左上角瓶中任务也出现了啊，就是要获得新的鲨鱼啊，那个看起来好像是金鱼，是不是？啊，不管了，没关系，我们先来装备一下海盗金币。我们先来装一下这个啊，就这个哦，这个是他的裤子是不是？哎，不对啊，鲨鱼这样穿有点硬塞的感觉。啊，不管了，来，我们先来帮他装一下金币，冲刺时间加4%，额外分数加6%，爆发速度加4%。我觉得应该先装这个好了，金币冲刺的时间。哦，你要发现啊，你要赚快速赚分啊，一定要金币冲刺的时间要侦测，就是要比较久才行，不然的话不太好啊，就是一下就没了。还有那种还有补充的时间也要提高，哦，我觉得这个很重要。然后金币冲刺的时间加2%，圣诞套装，嗯，可以增加这么多，升级移动速度，我真的还不知道装什么，这个啦，装填速度增加啦，我觉得这个要。其余的都自己发挥哦。兔子这个增加攻击力啊，哦，连吃奖励时间，其实我也蛮喜欢这个，就是可以停滞久一点啊，提高速度，额外金币，我们就装这个好了，装在鼻头前也太好笑了吧？啊，哦，这个能装就装啊，我们就做这个而已。这个帽子，所有食物给予4%爆发装填，所以说我们可以一直很不断的重复使用我们的那个那叫什么来着的。哦，不断使用我们的这个金币冲刺，因为装填速度变快了。然后呢，这只可以带，一样是可以带两只鲨鱼。我印象中好像是可以带，最多可以带4只，是不是？可是要看体型吧。现在这种体型，鲨鱼只能带2只。那我们就带这一只跟这样子好了。好，我们就这样带好了。然后再看一下最尾端，最尾端我没有装嘛？哦，都装了。好，终于我们出发吧。我们看一下那个是要吃牙齿嘛，对不对？收集到一颗牙齿，没问题。来吧，哇哦！一开始体型就这么大一只，非常好。来，都吃。我们现在停在哪里？哦，我们可以去先把右边的那个墙给撞破，非常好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撞下面的。哎呦！我只要咬2下。大鲨鱼，哇！水母可以吃吗？欸，水母已经可以吃了，欸，太棒了！我们又进入了另一个阶段了。啊，我们再也不用被这种水母给欺凌了，啊，就可以直接这样克掉了，完全不怕它的电呢，欸，好赞哦，超赞的！欸，为什么是咬我啊？四象点啊！金币冲刺没了。没关系，欸，咬屁咬，到底是在咬什么？
我等一下把那右边的石柱给撞爆。哎，不要！只有我可以咬你，知道吗？哎，不对啊，为什么这个不能吃了？到底是发生什么事了？一下可以吃，一下不能吃，我纳闷。还说他吃下去要有技巧啊？吃下去要有技巧吗？我们看一下。我们好像要在三号洞窟干嘛？我其实有点忘记了。哦，找宝藏。三号洞窟在哪里？三号洞窟在哪里？在我们的这个右下这个居点这里哦。OK， 我们就前往我们的居点。哦，被电到了！哦，被炸到了！哦，凶残。然后顺便找一下我们瓶中信到底在哪？哦，反正我们都已经到这边来了，要找瓶中信应该不难吧？哎，吃乌贼，吃乌贼！为什么这乌贼不能吃 ？What the？ 啊，不是叫我吃乌贼？嗯，为什么？哎，这边卡住了，我应该是要从下面才对哦。我们从下面看看好了，然后这个不能吃，需要更大的鲨鱼。他讲的那种应该是小只的吧？我来了，我来了，哦，被撸到，被撸到了，哦，哦呦喂呀，被炸到了，喂喂喂喂喂，吃好吃满，哦耶，哇，吃了三只，哦，那个是小乌贼，不是大只的、啊，哎呀，会错意啦，哎呀，好痛、啊，是小只的乌贼啦，不是那种大只的啦，完全搞错。完全搞错，快点，先让我补一下。别跑啊！这可以吃吗？哦，这个我也可以吃。哇，这个好大一台，这个潜艇哦，这个潜艇超大只的哎、欸。哎哎哎哎哎，会死！干什么东西？别跑哦！你是我的食物。哇，我黄金通是。Nice， 嗯啊，结果嘞？哦，我还没到哦。哎，不对，我是走错边了，我是要往下。哎呦 my gosh， 先把你吃了。我要一开宝箱。哦，找到了 ，Yes， 任务完成，太赞了！吃掉你，我吃。哇、哦，咦哈，什么都能吃哦！吃掉一只鲸鱼，哎、欸，不是，那是蓝鲸啊！吃掉蓝鲸好像有任务，是不是？那是蓝鲸吗 ？Oh yeah, boy！ 哇、哦，好爽，好爽，哦，好爽，好爽，被炸到了，呵呵。然后买了什么任务？要去二号吃掉一只蓝鲸啊！那只蓝鲸在那里的上面哦。好，我们去那里吃蓝鲸。该死的任务，结果我们还是没有找到瓶中信，所以说瓶中信到底去哪里了？所以我说瓶中信呢？我说瓶中信，嗯，好硬啊！这一只吃掉了，怎么可以这么硬？来，我靠，我靠，我靠，这些是怎样？这些是海豚大哥啊！哎、欸，吃掉海豚好像也有那个哎、欸，回收大炮已满，满了要怎么办？哎、欸，很痛哎、欸，说真的，很痛。哎、欸，那是蓝鲸，我看到蓝鲸了。哎、欸，这不是蓝鲸，这是鲨鱼啊！搞错，搞错了，没关系，先把你撸死。他被麻痹了，有，我来了。我们刚刚吃的海豚，海豚在哪？飞鱼，回收大炮30，我不知道怎么发射，不管了。旗鱼、海豚，嗯，没有海豚，是我会错意吗？呜，黄金冲刺啊！任务完成了，很莫名。我靠，要被围死了！哎呦喂，很惨，很惨。我靠！一个不小心，一个不小心，我就归西。海豚止步，什么东西啊？成语啊？喂，哎、欸，你好、啊。哎、欸，不要弄死我，拜托。
不要弄死我，拜托，求你了。哦，任务完成。哎，原来有海豚任务啊，刚刚没看见，眼脱了。把你吃掉。哎，哎，这什么东西？哦，海豚哥，去死吧！吃海豚加能力不错。哎，撞爆你！哦 ，nice， 黄金冲刺，喂，吃吃吃好吃满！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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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鲨鱼大哥别，我还没找到我们瓶中信。你这个小淘气，成为我的食物来源吧。Yes。好啦，所以说蓝鲸到底在哪里？瓶中信到底又在哪里？哎哎哎，怎么居然是咬到我？我靠，我快死了 ！Oh my god！ 啊啊啊！哎呦呀，哎呦呀，超级危险！你是在射什么啊？黄金冲刺，黄金冲刺，蓝鲸，蓝鲸，我看到蓝鲸 ，Oh yeah！ 克掉蓝鲸了，干什么东西？好危险呢！连飞船都出现了，我升级了，莫名其妙升级。我抓这个撞得掉吗？重点，感觉撞不掉，算了，放弃。怎么办啊？瓶中信到底在哪？找哦，我要死了！啊 ，no！啊喵喵！瓶中信找不到，没关系，至少解了不少。呜呜，让我吃啊！啊啦啦，嘛好加好加，啊嗯，好吃好吃，吃好吃满啊！啊，到岩浆洞窟，就我们绕路好了。喂！飞高高，哇哦，死给！逃跑，飞高高，哇！我靠，好端端的一只鲨鱼不在水中游啊，在这边，呵呵呵，也太好笑了吧 ？OK， 干什么东西？干什么？撞死你！撞！哎呦，这边有个炸弹。H 在哪 ？H 在这上面。我来了，为了 H， 吃好吃满。哟，还差一个。哎、欸，啊，在这里哦，终极变身，终极变身。哇吼！死给！无限冲刺！哇，我还卡住啦！吃好吃满，什么都吃，什么都吃，哎，什么都吃，什么都不奇怪。好吃好吃！啊，冲啊！冲啊！哈哈哈，超浪费的。啊！我来啦！冲啊！逆增上游，好、哦、成功了、欸！逆增上游大成功，我们竟然吃了66万，这么厉害！哎呦，这边那么多炸弹是怎样？瓶中信，哎，不要咬我，不要咬我，咬我就是。咬我就不对啦，这个剧本不是这样写的、啊，是不是？好吧，找往下找。宝箱，我靠，大鲨鱼，这是巨齿鲨吧？那个是哦，那个是瓶子，没事。哇操，很痛。哦，还好吧，咬死。差一点GG啊！不要弄GG，我会很不爽的、啊。先讲，
我靠，手痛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Holy crap! Oh my god! 痛！我不想死，干！我不想死，但是我死了。平中心，我不管，我下一局我要飞高高，然后去空中找平中心。哎，干什么？听说你很强，去死吧！都不是哎，都没有啊。那出口到底在哪里啊？他真的不能直接开地图，真的很讨厌。我说真的，啊，上来了，好吧，这里也没有。我觉得平中心可能在最后面了，那个第四道洞窟有没有？我猜测是那里了。不过呢，我觉得先吃一波再说。哎，吃爽。Wee! I believe I can fly. 到哪里来了？哇 ！Jump， 飞超高有没有？去死吧你！再一次 ，One more time. Wee! 飞的真的有够远的。啊啊呼！哇呜！哎，风压没了，偏偏这个时候风压没了。第一次到这边来，觉得很酷。来来来，这边一定有我们要的东西。为什么我死了？啊！我刚刚是不是吸到核废料？我懂了，原来要带那个才比较不容易死啊！我等一下带一下好了。Oh my god！ 哎呀，这二选一耶，核废料伤害减50，我觉得我们先带这个好了，金币之后再看运气啦，好不好？不然的话，我们一直吃核废料狂死，我看我们一辈子再也找不到瓶中性了。好嘞，好吃，呜呼，呜呼，找到了，原来在这最里面啊！终于啊，好，我们看到了我们的目标物了，太棒了！哎，这里怎么没有黄金冲刺的声音？这边 BGM 被核卸是不是？找您找的好苦啊！哇，幽灵沙不太妙。哎哎，别别别，好不容易，好不容易。给点补的，给点补血，我快死了。给点活路啊！别跑啊！我就先把这些该死的人类给杀掉。你这些人类实在太可恶了。啊，终于回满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攻击目标是谁？好像刚才叫什么杀的，咬屁哦！虎鲨是不是？虎鲨也是很强悍的啊。这是虎鲨，一看我被咬了，射屁哦，不知死活的家伙，虎鲨，这就是虎鲨，虎鲨很强，哎哎哎，不能这样子啊，不能围殴啊，公平啊，我咬啊 ，Oh my god，Oh my，Oh my goodness。这样不太对哦，不太对哦，补点血、啊，快点快点快，让我吃一只就好，拜托，就是你了，啊，吃掉，补好补满，好爽。然后我记得他会反咬我，没错，然后我要赶快挣脱，再咬，然后他又在咬我，然后我要想办法挣脱，哎，解决你，居然没有解决到你。最后一下了，解决了，最后一只，去死吧你！哎、欸，那是蓝鲸吗？啊，不对，这不太对，这个位置，先救鲨鱼再说。Yes， 虎鲨入手，呜呼，有虎鲨、欸，我们的蓝鲸呢？吃，哎呀，舒服啊！哎、欸，撞料，撞死你，啊、撞死你！来呀、啊！哎呀！啊，我死了！
没关系，我们拿到虎鲨了，赞！哦耶！哦，是巨口鲨，不是虎鲨。哎，我拿到巨口鲨嘞！哇塞，太赞了！而且多了这只什么？吹佛，你是侠盗猎车手五的吹佛是不是？这一只拟鳄龟会引爆附近的鱼雷。行，哦，我没有钱了。这总共可以带几只啊？哇，这可以带三只哎，死给！哎，是不是都可以带三只啊？还是我错觉？好，我们就这样子好了，非常好。好吧，我们今天差不多先玩到这里结束了。我们终于拿到了这只巨口鲨，下一集我们就从巨口鲨开始，好不好？后面呢，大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哦，十一、十二、十三、十四、十五、十六，哇，还有十六只鲨鱼，哇塞，我们这个要玩很久了，好不好？真的要玩非常的久，好吧？感谢各位今天收看了，如果喜欢我影片呢，记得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个学坏，下方留言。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集饥饿鲨世界再见面啦，拜拜。